好，下一题，谁先画？啊？哎，小的数字，好，凭什么？倍数前，对，所以来小数先画。好，你有这么多想象，你有这么多想象，想象。好，要发挥想象力哦，想象。好，你的钱叠起来这么多，你的数字叠起来这么多，3倍怎么画？画3遍，画3遍。好，再来，他跟你讲，大的比小的，大的比小的，大的比小的，比的时候就是要对齐，就像你们常常跟同学在比身高有没有？背靠背，然后我去量那个量差多少有没有？啊，所以记起来比的时候要对齐，啊，你已经对齐啦，你这里已经对齐啦，你们再看有没有？啊，所以一比完之后，结果嘞，那120是哪里？就是这里嘛，放上去，啊，恭喜你了，刚好几个？刚好就是这份跟这份啊，啊，这份跟这份不是一样，所以直接把120除以2，所以1份。恭喜你算完了，那它几份？所以等于180，它嘞60，收工，简单到爆。难吗？不难，下一题，自己画，自己写。乙先画，乙先画，乙先画，倍数前乙。乙先画甲，画4遍，重复4遍。好，510指哪里？填上去。好，英文比的时候做什么事情？比的时候要做什么事情？不是啦，我要跟你比的时候啦，我比你多比你少是要怎样？忘记了？我跟你比来比去的时候做一件事情啊，我比你多比你少，表示他们两个要对齐啊，所以这里510。510除以3，所以1份170，所以170乘以4 680。另外一个刚好一格，所以等于170。做对举手，手放翻翻，来越变越复杂了哦。来，谁先画？谁先画啦？看到倍数马上就想到了啦。小数来，小数先画，小的数字先画。好，小的数字等于这么多。再来，大的数字几倍？哎，画。1倍、2倍、3倍、4倍、5倍啊，多1耶，多1才麻烦，多1要往外面画上去。画的跟我一样举手。有多1，有画箭头的哦。差多少？哪里是33？从哪里到哪里？对，对齐后面的这里到底，所以这里33。哎，33有刚好是整份的吗？所以要怎么办？对，减1，32。那32刚好是几份的？4，还是4份，所以1份就是8。恭喜你，你会了。好，你刚好1份8，我呢？1、2、3、4、5份，然后还在，等于收工。
会了，会了，好翻。啊，下一题自己来。好，好了吗？还没，等你。好了没？好，你画图跟我一模一样，举手。你只要一模一样，你几乎就是会做对的啊。手放下，你用慢慢拍。好，那再来呢？报算式给我。515。对。再来。440。2等于220啊，所以呢，你一份。再来我嘞，220。75，所以等于660，加75，所以等于735。做对举手。OK， 手放。OK， 好，再来第6页。第6页。来，先画小数。6倍少6。这题你会？刚刚多了，现在只是变少而已啊，少就拉回来了，多就往外拉了。拉了之后要怎样？哦，画可以这样的。你要往外拉还是往内拉？为什么往内？少，对，记起来，少是往内拉。好，所以29是指哪里？对齐之后，29是指哪里？小心，陷阱就在这里。29指哪里？这里到这里哦。这里到这里哦，这里到这里哦。到哪里？对，到这里。好，画上去。那再来，你会了吗？29怎样？对，加6，所以等于。那35呢？75，所以一份7开始了，一份知道就可以算了。7，我嘞。7乘以2、3、4、5、6。对，再减6，所以答案等于42减6，所以等于36。收工，对的举手。会了，再看下一题，自己画。这你们学校有没有教过哈？学校有没有教过画图？没有。1、2、3倍，没水。
不要怪我，以后你也会这样子。尤其是男生，以后你写情书写的，我跟你讲，我当兵的时候我看过一个阿兵哥，就是要写情书追女生，结果呢写他字太丑，你知道吗？他大概写了2、3行之后，就觉得自己的字好丑，你知道吗？会被那个女生拒绝，所以又揉掉，又重新写。对啊，所以追女生的时候特别努力，看过来，然后追到了就随随便便。所以你们女生要睁的放亮你的眼睛。少往。少20对，所以没有这个地方，所以你要收回来。好，再来。810指哪里？对，到这里810。好，所以来报算式。830。再来。除以2，所以等于415。再来。各自算，你415，一份而已。我呢？还要减20，缩回来，所以等于1245减20，所以等于1225，做对举手。你做哪里？你做哪里？来，手放。好，待会再看作业，再来翻。所以到现在你学会什么东西？你就记起来，你只要记起来一件事情了：倍数前先画，倍数前先画，倍数前先画，那几倍就是重复几次，会不会了？所以记起来，倍数就是重复画，重复画。那多了往外拉，少了往内缩，会不会了？有没有在听？所以记起来，倍数前先画，那倍数就是重复画几次，重复画。有没有在听啦？所以记起来，倍数前一定要先画，再来几倍就是画几遍啊，多了要往外拉，少了对，会不会了？下一步就是去找一整份，每一题都去找一整份多少，会不会了？会不会了？会了哈。好，再看第7页。第7页，好，现在我们要从最小的开始画，从最小的开始画。来，因为从最小，那人表示你是最小，表示人家都比你多啊，人家比你多，你就会往外面拉，往外面拉，懂不懂了？懂不懂？懂还是不懂啦？你记起来，你不要去找那个中间的哦，你不要找那个中间哦，他比你少，所以要往里面说。我问你啦，我这么多啦，你呢？你比我少嘞，你就要说进来。他比我多嘞，他就要往外一下子往内，一下子往外，你会搞混，听得懂了所以我的习惯都是把最少的先画出来我比你多就拉嘛你又比我多，再继续拉嘛，会不会了？懂不懂了？懂不懂啦？所以我的习惯都是把最小先画。会不会了？所以现在学会2个，谁先画？倍数前还有最小的，倍数前还有最小的。来，这题谁先画？甲比乙多甲比乙多乙又比丙多，丙先画，对，丙最少。你们读题目好快哦，丙最少。好。是甲在跟丙比，还是乙在跟丙比？所以要接着画乙。乙比丙多。好，先一样，先画一样。好，先一样，然后再拉，往外面拉多30，画上去。好。甲呢？有了乙，甲就可以跟他比啦。好，先一样，先跟乙一样，看得懂看不懂？乙长什么样子，你就画什么样子。好，画跟他一模一样。好，画的一模一样，只是跟乙一样，懂不懂？你长什么样子，我就长什么样子嘛，所以你多少就是我多少，可是我还比你多，再拉，再多40，会不会了？那请问你他们三个总共多少？
没有，他只有说甲跟谁？糟糕，只有甲跟丙呢，只有甲跟丙呢，只有他跟他而已哦，他没有，所以多少？310。好，那再来嘞。哎，好厉害，没错，对，你一个篮子，我一个篮子，然后外面又多的嘛，所以310扣篮子外面的减30减40减70，所以等于240。240就是你一个篮子，我一个篮子，所以再把它除以2，所以一个篮子装120。再来你会了，来你120，来你120往外面拉150，它120加30加40，没错，等于190，收工。好，下一题自己来。哇，好长哦。乙比甲少，乙比甲少，丙比乙再少，丁比丙又更少，一直比下去越来越少啊。乙比甲少，丙又比乙再少，所以全部你要先画。先画谁？丁。好啊，丁是比丙组少7个，那换句话说，我比你少7块，就是你比我多7块嘛，对嘛？你比我少7个，我比你多7个。你比我少7个，换句话说，我比你多7个。画跟我一样举手。差一个，好，手放，等你，你画完了吗？等你，画完的人先算。你也算完了。好，画完，开始写了，来134。把整份的外面扣掉啦，待会才能找整份啦，所以外面扣掉，减7，减7，减5，减7，减5，减3，所以手指头我只给你看哦，我减掉外面的，剩下的就是刚好一整份，懂不懂了？啊，所以减完多少？100刚好，好，那100几份？4份，所以每一份收工，开始算，25加7 32，再来25加7加5 37，再来25加7加5加3 40，收工。
难吗？不难哈。好，所以记起来多的拉多的都是拿掉，然后找整份，懂不懂？懂不懂啦？多的拿掉找整份，多的拿掉找整份，会不会了？会不会？那少的时候嘞？少的时候就要补给他啊，补给他，他就变整份，懂不懂？所以多的拿掉啊，再来少的补给他，然后找整份，会不会了？会哈。好，翻。再来，这个以前上过，我看你已经忘光光了。好，来，写重点，这题要写重点。来，连续整数举例子。什么叫连续整数？举例子，你自己举例啊。21、22、23、24、25、26、27、28、29、30，也可以简单一点，1、2、3、4、5、6、7、8、9、10，这叫连续整数啊。请问你了，我刚念1、2、3、4、5、6，那前后两个差多少？对，所以记起来，连续整数就是前后差1，前后差1。连续整数前后差1，连续整数前后差1，不相信你自己数数看嘛，7、8、9、10都是差1，7跟8差1，8跟9差1，9跟10差1，所以记起来连续整数前后差，连续整数，写5遍。好，连续整数前后差1，连续整数前后差1，1、2、3、4、5，1、2、3、4、5，1、2、3、4、5，你看都是差1啊，前后差1，前后差1，1、2、3、4、5，前后差1。1、2、3、4、5，前后差1。1、2、3、4、5。1、2、3。木头人。1、2、3，前后差1。1、2、3，前后差1。1、2、3。不是木头人，1、2人。1、2、3，前后差1。1、2、3。对，记起来哦，连续整数1、2、3，前后差1。前后差1，前后差1。连续整数前后差1，连续整数前后差1，5遍。连续整数，连续偶数，对，连续奇数，你乱来，连续奇数。奇数你以为1哦？也是差2，1、3、5、7、9不是差2？好，3个数字我画出来了。那我这样子画代表这3个数字怎样，你知道吗？那这样就一样哎，可是我是连续整数哎，所以我跟你要差1，所以再往外面拉1。那我要比你多1哎，你拉1了，我也要拉，我还要再拉。听得懂？听得懂吗？你看前后差1，前后又差1，会不会了？那请问你他们3个总共多少？这样你会啦，多的怎么办？多的怎么办？就拿掉嘛，所以54减1，所以答案等于51再来呢？对，除以3，所以51除以3等于17，恭喜你了。好，1份知道了，来，它17，它呢1份再往外面18，它呢收工。难吗？会不会难？嘿，所以我待会要利用另外一个方法。什么东西？什么你被子？什么你的被子好长？我枕头很大颗嘞。不是啊，被你整得很惨。什么东西被我整得很惨？就以前有没有讲这个，然后你
早就忘了啦，你那么会记仇，日子怎么过？这么爱记仇？好了没？好了没？好恐怖哦！对啊，哦，以后你老公一定很会害怕，对啊，什么都记仇，对啊。我有一个同学，他老婆怎么叫他都叫不醒，你知道他怎么叫他吗？他老婆怎么叫他，你知道吗？不是，比更残忍，他直接拔他的鼻毛，然后她老公都突然大叫，然后就马上醒，对啊，很残忍哦，很痛哎，所以我跟你讲，老婆，哦，你好会记仇，很恐怖。再来，没有，哎，我们，再来，哎，看这边，我先问你一件事情哦，你还记不记得以前教过这种题目？23加24加25加26加27加28加29，哎，1、2、3、4、5、6、7，好，这总和多少？还记不记得总和怎么算？找中间乘个数，所以中间怎么算？中间啊？怎么算啊？我是说怎么算啊？哦，你直接找出来了，左右抵消，找到中间可以啊？你们偷懒啊？如果找不到的时候怎么算？我以前教过你啦，中间怎么算啦？对啊，最大，它最小，它再除以2，啊，所以答案等于29加23除以2，所以等于52，所以等于26。对啊，跟你左右抵消又找到中间一样啊，会不会了？所以记起来，中间就是最大加最小除以2，最大加最小除以2，最大加最小除以2。再来看个数，个数呢？啊，对啊，你念全加的时候，你就要做记号哦。全加是从最小到最大，总共加多少？看，23变29，总共加啊，可是每一次只有加。来数一下，你看我写了几次加1？看一下我写了几次加1啦？6次嘛。啊，有没有看到？啊，可是你不用那么辛苦，每一次都画出来，你就直接6，全加除以每加，除完就是你画6次，懂了吗？懂不懂了？还没完，还要加1。为什么？我要敲了，都没在听，一直在玩你的橡皮擦，他是就能 Q 的是不是？一直戳他，他待会兴奋的变硬怎么办？一直戳，好了没啦？好了没？啊，所以呢，全加除每加1，为什么要加这个1？你知道吗？啊，那我请问你，全加除每加这个东西是什么？这东西是什么？这个东西是什么？不是，去找加几次，会不会了？你看嘛，你就像分期付款一样啦。分期你欠人家6块，每一次你还1块，那你要还几天？还几次？6次，懂不懂？懂不懂？所以记起来，全加除每加，就是加几次。来，注意看了，加一次，跑出来一个，加一次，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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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个，加一次。啊，所以1、2、3、4、5、6加6次来6个，有没有看到？有没有看到啦？啊，你忘了数谁？啊，所以这个1是指谁？第一个啦，会不会了？所以加6次来6个，再加第一个，会不会了？啊，所以记起来就是全加除每加加1，全加除每加
再快，全家除美加，重楼，再快，再快，全家除美加加一，全家除美加加一，全家除美加加一，会了吗？会不会了？好，那请问你这里，他谁呀？第一个他加6次来6个，这里，会了哈，真的会了，会哈。那我再请问你了，你还记不记得这个东西又叫什么？中间又是什么？所以可以平均啦。所以乘起来就是76 42，这182，会不会了？那我请问你一件事情，我把182除以7嘞，就是谁？我把182除以7等于谁？26就是在这里的哪里？哪个位置？总和除以个数，总和除以个数不是平均平均不就是放？你还记不记得我之前你有没有学过这个54画三角形是几个的？是不是3个的？想起来没有？54不是3个的。你是连续就是有规则所以就是找中间乘个数算总和所以总和除以个数算出来之后是不是就是中间那前后嘞？有没有印象？这以前上过你为什么不用这个？你还用那个慢慢画图？想起来没有？想起来了，好，切一半。这个方法写上去。